之前换过的了，换到最不好的那种。银系来自昭通，昭通到这里有点远，500多公里。过来换减震，检修一下底盘，然后呢，车辆发动机动力下降了。初步的检查了一下，就是火花塞、氧传感器。它的减震在颠簸路面的时候会左右摆，它的减震已经用不成了。刚才去试车的时候，过那个颠簸路面，过了一个小坑，一下子就甩尾，把我给吓的，我就知道这个减震没有支撑力了。现在换下减震，据他描述，在低速的时候，传动轴有异响。你看，传动轴插在上那边，就顶出来。这里，两边，坍塌了。变速箱胶垫坍塌的时候，传动轴会和这个横梁上摩擦，这里就是摩擦出来的痕迹了，已经是很深了。这里胶套支架坍塌了以后呢，会导致传动轴位置的改变，它就会响了。后桥插到油箱去了。这个位置，这些都会产生异响。减震没有支撑，当车辆沉重的时候，后桥部分就会插到油箱这边的位置了。你看这个镜子，你看，都已经没有支撑了，这种就太软了嘛，老铁们，你们想要舒适性的就是这种减震了啊。看一下，轻轻的拉就可以了。原装减震了，我们的减震，成林车世界的专属定制版本。老铁们买减震请认准成林车世界。V31、V32、V33，猎豹黑金刚、猎豹骑兵、猎豹的2030 IBCD Q6专用。昭通到这里500多公里，就是为了修到一个放心车，这么大老远的跑到我们这里，银系。发动机胶垫也不行了，两边一边一个。变速箱胶垫，一样的。你们想要舒适性的减震，老铁们，这一对送你们了啊！一对。看我们的这种，这边呢换好了，板正了，换上去就好用了。这个减震看的不像原装减震，之前换过的了，换到最不好的那种。500多公里，出于对我们的信任，接下来我们会好好的给它修好。来自昭通的粉丝，好了，老铁们，视频就和大家拍到这里。以上的视频的内容呢，就是关于底盘会产生几点异响的分析和判断。我是成林车世界，普通话不标准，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4驱越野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